弟，你干嘛呢？又欺负小 K 是吧？别打架了，要打架自己回屋自己关禁闭去。你干啥呢你？小 K， 你干嘛呢？你在这晒太阳啊？怎么看你不开心呀？是弟弟又欺负你了吗？弟弟欺负你了对吗？这个不听话的孩子，他现在在哪儿呢？干啥去了他？在那边是吗？这样吧，小 K， 你带我，咱们去找他，找他算账，行吗？在那边纸箱里是吗？走，你带姐姐过去，姐姐去批评他，干嘛老欺负小 K 呀？对吗？人家小 K 是让着他，他还没完了是吗？没事，不用怕，我在边上，你怕啥？走吧。弟弟，你在这干嘛呢？你刚干啥了？自己知道吗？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又打小 K 了？是吗？你是不是一天就闲的找着痒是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以后谁再干仗，谁先动的手，当天的小肉罐头就没了。我跟你说，你今天的罐头就没了啊！我现在就去给小 K 一个罐头吃，没有你的啊，你不能吃。你什么时候意识到自己错了，不打小 K 了，我再给你吃肉罐头。行了，小 K 走，咱们去吃罐头啦。不给弟弟吃，哎，打人呢你！哎呦我的妈！弟弟，你干啥呢？这是借酒消愁啊你！你还真要借酒消愁啊？来，给我，不能喝酒。行吧，给你吧，闻闻味儿得了啊，别喝醉了。我天，这要给你拿走，急了是吗？给你，给你吧，还要喝是吗？弟弟，把啤酒给我。